肺叶娇嫩，其性情虚而体润物燥，容易受到外感内伤之邪侵袭而导致病，所以称为肺为娇胀。肺跟其他脏器不一样，它不耐寒不耐热，寒可以伤它，热也可以伤它。它的功能是什么样呢？主要的功能主气，开窍于鼻。如果这个功能失常了，尤其是外邪侵袭引起的肺气不利，可以出现咳嗽、气喘、鼻塞流涕、嗅觉不利等等。简单这几句话有它的意义